样在您的车上虽不显眼，但却始终忠实的与您一同冒险，并守护着您与家人的安全。每一个小细节背后都隐藏了设计者无数次的计算与测试。我们坚持设计的初衷，只为给您更完美的体验，打造更坚固的胎体。用于搭配 SUV 的实用性能以及更强大的载重能力。同样，为了适用于 SUV 长途旅行或家庭出游，特别使用了加长型碟子线，打造坚韧的双层胎体。这一切你或许看不到，但一定感受得到。Privacy SUV 的胎面花纹分布高密度的刀槽花纹，当行驶于湿滑路面时，高密度的细沟槽能够快速地划破水膜，让胎面橡胶能够完全接触地面，提升湿地性能。加深且增宽的纵向与横向沟槽，即使遇到大雨或积水路段，也可以轻松排除积水。柔韧倒角科技 2.0 是 Primacy SUV 的核心技术，包含新一代的沟槽自锁设计、倒角设计及高柔韧性的胎面橡胶。Primacy SUV 特别将细沟槽内的胎块自锁片重新设计成圆形胎块自锁结构，当干湿地紧急刹车、加速前进或者高速过弯时，可以填补空隙，大大降低变形的程度，同时不影响沟槽自身的排水功能，保障驾驶安全。全新柔韧倒角科技 2.0 特别设置了柔韧倒角技术，增加了倒角花块，有效避免了胎块受地面挤压扭曲而损失与地面的部分接触和抓地力，确保在任何时候都有与地面最大的接触面积，刹车更安全。另外，高柔韧的胎面橡胶更能兼顾不同温度的路面变化，无论任何路面、各种恶劣天气都会保持适当的柔软度，遇到不平整的路面可以有效冲填凹陷，抓地力更强。采用柔韧倒角科技 2.0 的米其林 Primacy SUV 轮胎，其干地及湿地刹车性能与前一代产品相比更缩短了 1.6 和 1.5 公尺，湿地过弯稳定性也提高了 6%。 柔韧倒角科技 2.0 的三个技术，新一代沟槽自锁设计、倒角设计及高柔韧性的胎面橡胶，让 Primacy SUV 无论在任何条件下都可以同时提升干湿地抓地力。透过 Michelin Total Performance 表现，在安全性能提升的同时，米其林 Primacy SUV 轮胎的行驶里程和油耗表现依然出色，让您驾驭更有信心、更安静舒适，而且更加安全。Primacy SUV 由于在两侧胎间部位分布了更多花块，改变噪音频率分布，让车身能够有效阻挡轮胎所产生的噪音，使车内更加宁静舒适。而米其林全系配方可以在同等地面条件下节省燃油，同时也能降低轮胎与地面接触面的压力。在同等地面条件下， Primacy SUV 的磨损更平均，行驶里程更长。走吧，关上车门，让米其林陪伴着您与家人一同展开一趟小冒险，享受旅途中的幸福与欢笑。米其林所带来的安全与舒适将一路相伴。现在换上 Primacy SUV 一起出发吧，开着休旅车，尽情享受与家人拥有的美好幸福之旅。米其林 Primacy SUV 轮胎，安全与幸福同行。